场台南歌手。最受欢迎港台男歌手，恭喜周杰伦！再次恭喜周董。恭喜周杰伦，全才的歌手拿下了最受欢迎港台男歌手奖，实至名归。好，再次谢谢所有的歌迷，谢谢 QQ 音乐啊。那我觉得这个真的要谢谢支持我这个十几年来的歌迷朋友啊。那没有你们做不出好音乐，所以希望你们继续支持一下，谢谢。恭喜周杰伦！哎，就讲完了。怎么了？真想。